德里斯，今天对不起啊，我给你道歉啊，这是我给你写下的道歉信，请你接受。首先呢，你是曼城2-0晋级足总杯决赛的神啊！当开场首发我看到你可能搭档科瓦切奇的时候，我说了一句不文明的话，是我的问题。第二，没想到你能够2分钟闪击远射破门，我是听信了不少谗言啊，看了太多的梗图。第三呢，我嫉妒你帅气的面庞。第四，我说过你是疑似球员。我撤回啊！我撤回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将不再诋毁这位伟大的万金油。这是曼城目前唯一还可以争夺冠军的赛事了。决赛面对水晶宫，不容有失。请关注最地道的解说员。